随着中超联赛第20轮比赛的结束，中超球队参加2022年亚冠联赛的4支球队已经被确定，他们分别是山东泰山队、广州队、上海海港队和长春亚泰队。这四支俱乐部球队当中，有很多国脚，尤其是像山东泰山队以及广州队。我们的中超球队去参加亚冠联赛，不仅可以提升中超联赛的知名度，提升整个中超联赛的竞技水平，同时还可以很好的锻炼国内本土球员们的足球实力。亚冠联赛实际上在亚洲来说属于竞技水平非常高的联赛，我们的中超球队可以参加亚冠联赛，这对我们来说本身就是一个很好的消息。山东泰山队此次提前锁定中超联赛冠军的位置，也是由于他们长期的在青训体系建设方面做得非常出色，目前夺冠也算是实至名归了。球队中像段刘瑜、郭田雨、田鑫等年轻球员均在联赛中获得了很好的锻炼，而像金靖道、郑铮等球员也都曾入选过国足集训名单，他们以中超冠军的身份征战2022年的亚冠联赛，这对球队来说是一次很好的锻炼机会，对球员们来说也是提升实力的机会。而此前的中超霸主球队广州队，目前在郑智的率领下暂时排在小组第二名。郑智率领的广州队在最近的两场中超比赛中取得了两连胜，尤其是第20轮比赛，他们2-0战胜了河北队，表现出色。在接下来的2022年的比赛方面，广州队很可能会更多的依靠本土球员的力量，在征战新赛季中超联赛的同时，还要在亚冠赛场上去争取好的成绩，这也对本土球员的实力的提升会起到很大的帮助。上海海港队和长春亚泰队当中有很多的老将，他们的比赛经验很丰富，再加上外援的帮助，这两支球队在亚冠赛场上会存在着很大的竞争力。综合来看，中超联赛在亚洲来说属于竞技强度很高的联赛，而在接下来的2022年这一年当中，体育总局和足协在不断的完善联赛运营机制之后，联赛将开展得更加顺利，竞技程度也将更加激烈。同时，这四支中超联赛能够征战亚冠，这也是增加中超联赛影响力以及提升这四支球队战斗力和提升本土球员实力的最好的机会。我们也希望广州队、山东泰山队、上海海港队和长春亚泰队这四支球队在新的一年里，不论是在中超赛场上还是亚冠赛场上，都能够表现出好的竞技状态。尤其是长春亚泰队，这也是他们时隔11年之后再次征战亚冠联赛，我们期待国内的这四支俱乐部球队能够在亚冠赛场中取得好的成绩。您怎么看山东泰山队、广州队长春亚泰队和上海海港队获得了征战2022年亚冠的参赛资格？请在下方的评论区留下您的观点。